弟妹，爸子，为何才会倒转来？回来就在讲，伊哩拍真大个功劳，我是无够来相信啦。爸子啊，啊大姐夫回来是安怎讲哈？你家己看。四两国的神风初六军，也搁有武将武神雄，拢死在魏虎的手下。原来魏虎回来所讲的，拢是真实的。大姐。秋风金殿上，车水富贵美玲容，美玲容。姐夫娘英去征战，凯旋公路大如天，风吹云珠水不生，看看三妹相可怜。相可怜哦，李妹，你哪会安尼讲？人伊四平贵，嘛是马前先锋，日后得胜回来，三妹也是甲你我同款，凤冠霞帔，英妖无比啊！哟，大姐啊，你未免将四平贵看了伤悬啊啦！我只不过是一个小记者啦，想要甲人做官。我看伊啊，不哩个已经红客是袂转来呀。李妹，不准你安尼讲。好好好，卖讲就卖讲。李小姐，要下夜要见你。哦，下一点吧。是。李妹，大概是李妹夫有话，叫伊带转来给你。要不，和您即速去开讲，我来去看母亲。见过表嫂。不必多礼，您表兄立了真大的功劳，你有欢喜无？当然欢喜了。表兄讲，请表嫂稍等。伊若凯旋倒转来，表嫂就是一品夫人咯。表嫂，关于三小姐，安怎？我想当初三小姐也是为了多一口气，才会嫁予迄个乞丐。如今在破寒窑受苦，伊一定早就后悔了。搁再讲。四平贵也无的确会当回来，所以，我明白你的意思。遐不过，宝钏的脾气你也毋是讲毋知影啦。就算讲伊真是后悔，嘛袂伫我面头前承认。万一伊若是见小东生气，一下就拒绝，安尼你就无望咯。也不过，所以啊，这件代志袂用记嘞。规定表嫂答应你，我一定会找机会，劝宝钏回心转意就是了。多谢表嫂。
相依到一生。八祖的结婚是失败的，是哦，是哦，是哦，对对对，是哦啊，对对对，是哦，是哦，果然是再次丢命吧。我的六斤，我的六斤，还有十八祖失败的期待，这根本是不祥之兆。天啊，我自己什么都不求，只求你能够保佑四郎，早日平安倒回来。兵书向我告密，讲你顶厝在姚虎岭，明明会当杀死大正公主，或者将伊活擒倒转啊！但是你却放伊逃走，莫非你是看介意大正公主的美貌，不忍心下手？傅元帅，你误会了，我将这是想要劝伊收兵。收兵？啊，咱也无战败啊！我正想要讲。将遐反兵反将全部甲伊斩尽杀绝，你叫收兵，到底什么意思？傅元帅，你免着急，先听四先锋将话讲完。哼，四先锋，你会用解释了？是。咱既然变强，百姓做勇。无数的犯兵，非死也就是亡，当了也是伤亡惨重。因此忧心，你也免前何用。好一个幽默的四先锋，做梁做乱。因本来就不应当，愿彼个大千里被你也感动哦，早早收兵扩大动。苏元帅，要哪呢？你认为讲大正公主真是来听四边鬼的话？要哪呢？伊为何又阁派双杰武相用来讨战呢？这傅元帅，我就唔敢讲伊一定会答应，只是以大义劝导伊，希望会当受伊伤哦。王姐，一个月已经过去啊，你的病哪也未好。我坦白跟你讲，上摆姚虎岭之战败下阵的是我，这件代志一直令我耿耿于怀。上摆乃是兵家上事，你何必记在心上呢？我败在四兵卫的手中，并无感觉遗憾，因为伊的本领确实悬过我真多。我袂当袂记伊，是伊一番言语。伊是对你讲什么？战火连天，受苦的是两国无辜的百姓，所以本着利己真心，劝我收兵回城了。你答应伊啊？
过，我认为四平贵讲的话真有道理。哦，原来如此。莫怪你的做法拢已经变，只因为四平贵了你一命，你认为感激伊，所以才有收兵的打算。不是，我并不是让王姐进来，我处处谨慎。做不肯定，也唔过，我也未半途收兵。红妹，王姐，我是你母亲金太阳抚养长大。咱虽然是同姐妹，却比亲姐妹搁较亲。自细，我敬佩你，你的武功好，是一位女中的英豪，我才会顺从你，依顺你。唯有这件代志，例外，摸到触犯军令，我也绝对无答应收兵。今后由小妹上阵对抗东军。红妹，莫怪武侯讲你的个性外流内功，咱两个姊妹。真正个性倔强的人是你，不是我。虽然我大你得要到三十岁，这军营中吼，也是跟你较袂讲啦。他说，莫老将军也是好气呀，你我何不结为忘年之交呢？那是好，以后。你就是我木秋哥的小兄弟咯，木大哥。哎，小兄弟，我看你身手烟斗卡，吼、哦，会杀死小姑娘啊，迄、那个型。小兄弟啊，你传完手阿未啊？小弟早已出车咯。哎呀，可惜啊！你想哪讲？西凉国吼，派一个女将来。呀，你哪会耍干手啊？甲坐车来做某，啊，坐等咱中原，就免受台啊咯。我大哥出巧咯。四贤兄，西凉国的红莲郡主正来讨战，指明要出兵呢。才讲女将呢，你还讲女将就找教会啦。已经离间了，红莲郡主想哪来讨战？伊妈前十转钉，妈后十转钉，叫你大步如同白兔啊！你竟然要挑灯夜战？是神哦！看起来大正公主并无接受你的劝告，收兵心服大同啊！士兵会听令，我总在命令孙亮副将张方、韩成以及三千人马上阵，挑灯夜战，奉令你。得了！
来，故乡甲情阮怎交代？风月对我多有爱，此情想我归在怀。骁勇无比，一箭射伤红莲女，将军进行摆渡。阿妹，阿妹，你伤能真大，紧，紧入去抱药啊！我传令收兵，不由你收兵呢。我要把四边骨一直自首，是四边骨伤你，不对，黄连并非言不如意，马上过江，我该拍上兵去，想袂到伊会先来用箭射伤我，所以我无认为我战败。我娘过就是天菩萨，祭祖求福，正经修先让方位天保王，咱不如将退休天菩萨。不过寒冬就要来临嘛，不适合搁再出兵，不如也是收兵。不用，菩萨是平贵，我绝对不甘心。无共破玉门关，我绝对唔受兵。秋天的寒霜，三冬的冰雪，又算得了什么？这是要